好，刚刚前面呢，我们其实已经看到了台东、屏东，另外还有高雄。那事实上，今天稍早气象署也已经确定说，这个山图尔台风是在今天中午大概12:40登陆到高雄小港。所以呢，现在气象主播黄家伟来到我们的新闻现场，我第一个问题就要先请教一下家伟，这个台风未来它会如何发展？好，马上来关注啊！刚刚呢，您所提到的这个12:40呢，大概啊从这个小港这个地区呢来登陆了高雄。那现在呢，因为它的速度实在非常慢啊，每小时大概7转4公里，4公里几乎比人走路还慢。因此呢，就算他们持续这么北转来走，用人走路的速度，明天早上可能还在台湾的中部。那目前对台湾的影响，主要来关切，也就是呢，台风眼现在大概在高雄跟屏东的交界，现在往上的这个分力呢是逐渐在减少，因此是越走越慢。好，红色呢跟黄色暖色系的区域，要来看看为什么今天一度呢在中午左右，高雄的民众受到这个强风告警，因为就真的在高雄这个地区，尤其小港呢出现了打破台湾观测史上在高雄的记录，居然达到了17级的强阵风。好，不止在港区呢，就算在市区，也就在这个高雄接近沿岸的地方，市区也出现了15级的强阵风，因此灾情其实传出蛮多的。因此大家就知道了，就在呢实际12:40，除了登陆的这一刻，后面呢还有红黄的这些地方，也就是50公里的10级风的暴风半径，现在整个打进来，也就是首当其冲，高雄以及台南跟屏东啊，现在开始呢一路要在登陆后的6个小时，因为它速度来得比较慢，可能会一路到深夜，就是在高雄风强雨骤。那关心完南部，现在呢整个登陆最大的转变，也就是过去其实大家都记得呢，在中央山脉以东啊，花莲呢跟台东呢这雨下的最多，但随着呢它的这个中心啊登陆过后呢，这雨还是会持续，花莲以及台东雨会持续的下，但是呢这个风渐渐没有这么强了。那么第3个要首当其冲的，其实要提醒大家，今天雨下的最多的地方，基本上离台风眼啊其实是有最远，将近400公里。来看看这个地点，就在基隆的旁边啊。瑞芳今天光一整天呢，全台第1名，它的整天雨量现在不过16个小时，已经打破了500毫米。主要呢就是因为在东北风啊，现在呢有一个共伴效应，它的整个逆风打进来，再加上东北风呢，所有的雨呢都下在这个东北角。瑞芳是今天全台雨量累积的第1名。而你刚刚问到了，这接下来台风怎么走？我们再从警报单来看，下张警报单来看看呢，目前呢它距离高雄的北东10公里，就是刚刚所看到这个台风眼的位置，但是它的时速实在越走越慢。慢的话，对台湾的影响当然会时间拉长，但是对它本身其实也不利，因为现在东北风整个吹下来之后呢，它速度越走越慢，又在陆地上打转，就有机会让它持续的减弱。目前从最新的一报，有机会在今天深夜从中台转为轻台，那么明天的清晨呢，有机会变成热带性低气压。那目前它的7级风半径稍稍减弱，10级风还是有50公里，7级风半径还是有180公里。好，这是最新台风动态为大家所做的整理。那邓威接下来还有什么问题呢？我第2个问题想要请教家伟的事情是，从刚刚你给我看的这个警报单看起来它接下来这几个小时，这个台风有可能会持续向北走。如果我的理解没有错的话，应该是这个样子。那假如说如果这个台风呢持续向北走，是不是南台湾的观众朋友就可以渐渐感受到这个风势逐渐变小？是不是南台湾就没事，反过来换是北台湾会比较需要特别注意呢？家伟，好的，如果以分区来看的话，南台湾当然是现在首当其冲。那刚刚所提到的，在登陆过后，其实在中午或者下午1点钟左右呢，当时在高雄屏东的民众，他们在台风眼的最中心一度是无风无雨，甚至在这个云的缝隙还有机会透出大太阳。但是呢，这只是在这个台风眼非常小的范围。接下来呢，从现在开始，我们如果以12点来算，它登陆，那么加6个小时，也就是到晚间的8点前呢，大概都是跟今天的收到这个强风告急最强的阵风。也因此呢，在晚间的6点之前吃晚餐之前，南台湾要特别小心的，就是都有机会出现12级到14级的强阵风，像是部分地区跟地形的作用，还出现了15级甚至17级，这都是要特别小心的。那么在雨势的部分，同样的，当然有机会呢，比在登陆之后稍稍的减少，但是还是不能掉以轻心。基本上整个南台湾，就算不是大豪雨，至少都是豪雨等级。那其他地方要关心的呢，刚刚讲到了东部地区呢，雨这个风渐渐没有那么大，但是雨呢还是会持续下。那北台湾的状况就是呢，风
嘛，现在是一阵一阵的雨呢，就是因为受到东北风的影响，还是会有机会呢出现呢这个豪雨跟大豪雨的等级。那唯一稍稍的可以喘口气的，就是在中部。那中部主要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中央山脉的阻隔之下，因为宜兰、花莲跟台东呢，主要风都下在这一面，中部地区呢其实没有下什么雨，但是随着10级风半径跟7级风半径现在陆续在北上，这个中部地区的观众朋友，这个风势呢会越来越明显。好，接下来时间要再请教这个邓威还有什么样的问题？好，当然这个问题我已经问了嘉伟第3天了。当然，我想这个应该也是观众朋友最关心的问题，就是那这样子明天会不会放台风假？好，会不会放台风假？我们从下一张图表再来看看呢。好，主要呢，因为它现在减弱的这个势力非常快，有可能在今天的深夜变成轻台，明天呢就变成了热带性低气压。换句话说，它的7级风半径根本就消散了。风力来看的话，是完全台本岛几乎没有地方达到标准，只有2个县市，也就是在连江跟澎湖。外岛有2个县市在风力能够达到，但是另外一个地方不要忘了，除了平均风力达到7级或者是10级的强阵风，那如果全台的这个22县市都没有达到的话，另外一部分就是要看雨量了。好，雨量的累积现在来看看，好，目前包括了在云林以南整个南部，再加上东半部呢，宜花东以及北基这么几个县市，基本上在雨量呢，全台有大概14个县市都有符合标准。怎么说呢？也就是在平地一整天累积预测超过了这个350毫米，山区超过200毫米。目前从最新的预测一报呢，全台还是有14个县市明天在清晨还是达标的。不过现在有一个比较尴尬的，就是说，就算从预测的资料它是符合标准的，但是一旦它从轻度台风变成了热带性低气压，这个时候也没有台风警报，也不是台风天，就算雨量达标、风力达标，很可能都不会再放台风假。因此来看看目前雨量累积，刚刚所提到的，在瑞芳现在已经将近500毫米，一整天下来，包括了仁武春日，现在呢都已经超过了400毫米。下张图表我们再来看看为什么会说还是有一点点放假的可能呢？因为大家知道，这其实是一个政治决定。政治决定就是地方政府认为，如果这些地方这雨势像是几乎破纪录，短3天，在这个警报发布以来，在台东过去大家知道这个景点很漂亮的金针山上面可能一根金针都没有了，光短3天累积雨量打破了1600毫米，比原本1300、1600现在持续在上修。屏东的大汉山，也就是因为它主要呢在这个恒春半岛受到地形的影响，3天的累积也打破了1300毫米，花莲的清水也达到了817毫米。简单来说，明天会不会放台风假？风力台湾是没有达到标准的，但是全台还有14个县市，以雨量来说是有机会能够放的，但是还是要由地方政府来决定。以上这一节台风快报，我们再把时间交还给邓威。好的，主播，随着山托尔台风来袭呢，我们记者所在位置呢，就是在瑞芳。瑞芳呢已经冲到全台降雨量的前3名，而现在呢，老街继昨天之后，今天又再度淹水，24小时内呢淹了3次。可以看到现在的淹水呢，已经到达我的小腿肚的地方，不止超过脚踝，甚至到了小腿肚的地方。可以看见呢，淹水真的很深。而24小时内呢，淹了3次，其实附近的居民苦不堪言。我们就有问到当地的居民呢，其实呢，他光这样的淹水呢，一天就损失超过30万的台币。让我们听一下稍早访问。我一辈子都住这边。你几年了？我一辈子都住这边啊。你一辈子住这边？50几岁了啊。现在目前看就30几万啊，门口就30几万啊。你可以造啊，对告机1台啊，洗车机1台啊。我那洗车机新型的，一定气愤啊，因为这是人祸啊，不是天灾啊。我讲人祸我是有证据的啊，你怎么讲说人祸呢？当然天降大雨，但是你这个水沟是有责任的。可以看到民宅的地板呢，地下全都是淤泥，就是因为刚刚有淹过水，而来到现在呢，即使现在还在下雨的情况下，老板呢还是急着清淤泥，赶快把里面的泥沙给扫出来，就是因为里面呢刚刚淹过水，整个都是充满泥沙的状态。原本的瓷砖呢都是充满淤泥，那现在即使还在台风的阶段，但他们想要赶快把它清干净。而目前呢，现在瑞芳的部分呢还是会出现间歇性的大雨，间歇性的大雨还是不断，所以呢，我们还是要呼吁民众要赶快待在家里，做好防台工作，不要随便出门。以上是现场最新消息，主播。